看到了在人心不调和的地方南回，有许多当地的人穷，真穷，但是呢穷的心不安定，总是呢受不了贫穷之苦，他们起动乱啊，他们的这社会难安，人心起动，在当地生活的呢那就是苦苦不堪呐。师兄，这十年之间，从无到有辛苦建立起来的工厂，一夜之间被破坏掉了。然后这个财务的损失，大概出估大概上百万 的南非币。在这个整个期间，我觉得我们很有进步的是，我们的内心真的没有恨，我们很坦然的去接受这一切。那我的心里面一直出现水灿片段的一些句子，尤其是大劫难需养大慈悲，大动乱需要大忏悔，真的要忏悔我们教育真的做得不够深入，没有办法去阻挡这一次暴动的开始。那虽然说暴动损失了很多的财力，但是很感恩我们的家人员工都很平安，那比起很多人其实我们已经很幸运了。的确物资损失真大呀，这叫做人生，这叫做苦难偏多，不放下又奈何啊，总是呢放下重新整顿再起步，只要有身体人没有损失，人啊身体家庭都平安，心外问呢可以放下。虽然财务的损失，我觉得这个是不是一个让我很在意很伤心的事情，让我难过的是我们该如何把上人的法怎么样的去更落实的在这个非洲大陆里面，怎么样的来付出，怎么样来带动，让人心更能够进化，让这个人心的进化之后，这个社会才会越来越祥和，才不会导致有更多的社会的动荡。所以常常都说人心真正的要稳啊，少一知足就是最大的平安有福，如同呢印尼20多年前，印尼有来一波的动荡，大家人心未稳定，当地的企业家也来了，要如何呢求得心安。我就跟他们说，唯有爱能消弭灾难，要抚平仇恨，才能呢把心展开，爱无所求的付出，才能平息当地穷人呢心中的不平，所以要去付出啦。所以那一段时间，很多企业家都是呢发挥爱呀，在那里穷困的地方没饭吃的，发放
米粮，我们的企业家也去了，在那里呢，总是亲手布施，老弱妇孺啦，米扛不起，他们亲自扛着米，亲手布施，所以印尼开始了当地的志工，当地的企业家也看到多温馨呐、啊，他们也身体力行，同样的扛米，同样牵了老弱妇孺回他们的家去了。发放完呐、啊，很快速呢，就会闻到了米熟的米屑啊啦，就是幻香。是20多年前，所以回顾在那个时候，而且呢，那样的破烂的红溪河，那也是慈济人去了，带动了。让他们的红溪河呼吁当地的企业家关心，请政府呢动员把红溪河清干净，我们在企业家也要动员起来，来清扫无家可归的，为他们盖起了慈济村、大爱村，一一帮他们建设起来。红溪河的脏的污泥变成了水可流了，就是让它也干净。船的追雄啊，那样的马达，这样的转，竟然呢，马达呢被笨手呢缠住了，所以溪的溪啊，的笨手清出去，污泥呐，弄在个清出去，要清到完呢很难。要让它水能流通呢、啊，慢慢呢才会真正的清澈。还没有真正的清澈，还有污泥沉底，几十年啦、啊，一下子呢清到底无可能。所以呢，还是要有时间继续努力。不是说动眼那一时，那就彻底呢清净。这个动眼那以后呢，还需要耐心的一步一步的建设。所以呢，这就是一个例子啊。所以印尼在那一段时间，就是亲像那条河面顶拢已经是污泥啦，那慢慢啊清，慢慢啊清。现在呢，这样的红溪河两岸风景已经是很美了啦，社会建设起来了，那这也繁荣起来了，国际贸易啦都很活跃。所以呢，这种人生需要呢和和互协，社会呢农工商都要就位啦，农的要有一个和平的社会，在做农呢安心呐、啊。安心
耕种，那做工的也要让他安定啊，社会呢有这个商，就是从商啊，做生意啦，那生意那些发达起来，工业发达，那整个社会呢就会繁荣，这都是呢，市容工商。